吵死了，不行，我得找个借口把他送走。奶茶，醒醒！怎么了，妈妈？你咋呼噜声音那么大，吵得我都睡不着了。给我过来。哦，来了。滚，赶快滚！我早就不想养你了，赶快滚！谁呀？走啊，妈妈，我知道你最近心情不好，所以给你买了你最喜欢饮料收下来，赶快走吧。赖着干嘛，赶快走，脸皮真厚。像是期待，我得找个借口先把他送走。我被自己封锁。干啥？你一定要听新主人的话，新主人才会喜欢你。